兄弟们，新补给系统呢上线了一辆叫霓虹的新 A 车，作为带点白嫖属性的补给系统，相信还是有很多小伙伴会关心这个新的补给的出货价格啊。所以呢，咱就先行一步，用钻石来带大家一探究竟呢。那录视频之前呢，我是已经抽了有200个道具了哈，然后才想起来要录视频，所以又买了150个开抽。抽到现在呢，差不多抽了350个道具，哎，出了个套装，350个道具几乎是相当于8000多一点点的钻石了哈。按理来说，其他车的话应该都出了，但是这个补给系统还没有出，所以呢，我又买了150个，这就相当于10000多点钻石了哈。那因为老的补给系统有时候也需要抽10000多钻石才出车，所以呢，我就觉得这个新补给抽10000多也正常。但是抽着抽着，哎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它这个新补给是有合成的功能的哈。这个合成功能呢，也是我迟迟未出车的关键啊。你看，我又买了150个，相当于花了14000钻石了哈。然后抽着抽着，我才去打开了那个合成功能。打开了之后，我才发现又当了一回大冤种啊！这合成功能呢，一共分为稀有、极品、珍品这三级。稀有呢需要6个道具合成，极品呢需要4个。先合成稀有的，然后再去极品合成，就可以拿到 A 车了哈。所以大家抽的时候一定要去看一下合成功能里的道具够合成没有啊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点关注不迷路哦。